这就看出来了。跟小西约着吃饭，路上就遇见了啊。我们先准备停车。大家好，我是程飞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西。今天和一位天津的美食博主小西啊，一起来吃一家这个叫爱和牛，三个价位。店里的环境整体上比较偏幽暗一些，小菜、水果、生鸡蛋，一些简单调料自取。蔬菜类还有冰激凌，饮料都是自取的。哇，还有 AD 钙奶。三个的价位啊，179比基础款多了这两个肉，它标的是 M6 到 M7，然后239多的是四款标注为 M9 的肉啊，这是基础款的几种牛肉和猪肉。基础款是没有这个刺身的，179第二档有一份刺身，最高档是刺身不限量。寿司也是基础款没有的，其他的就是跟常见的寿喜烧一样的东西了啊。小时候喝乐百氏的 AD 钙奶比较多哈。还是小时候那味儿啊。小西是一位非常地道的天津美食博主啊，然后他的视频也非常有意思。过奖。从视频都能看出来，他是一个非常传统的天津人，说话都非常的好玩啊。他家这还多了道工序啊。这是牛油是吧？这感觉像关西寿喜烧的做法了。我每次爱来这儿，就是因为他这儿给现开锅。有的地方的寿喜锅，他就直接就给好多汤，就跟涮火锅一样。等会儿再加点水吧，炖一会儿。这有一种类似于水煎肉的感觉了。它放水更少点的话，更像了，和关西寿喜烧有一点像。肉虽然很普通的肥牛，但是经过它那个一系列的操作，吃着也是蛮香的。一般这第一锅肉它给你上的是那个什么米龙啊，我上次吃的话是米龙，米龙是限量的那个。然后你用好的肉给你煎完之后，然后再加水再煮其他的肉。因为这没现在没这锅没加水啊，用的寿喜烧的原汤，它那个咸鲜甜味儿还是非常重的。重口味的同学可以试试啊。水是不是要开了？这是 M9 的牛臀肉，然后我们点了四盘，这是一盘的量，当然里边肯定是冰块啊，然后其他三盘也给上了，都是这么大。之前去的一些店，就是说它这种高档的肉，它直接给你拼了一盘给你上来了，感官上还是很震撼的啊。吐槽一下啊，它这块上肉太慢了，这块自助就我们一桌自助啊，然后等了十多分钟，这肉刚上了四盘，四大盘啊。我们还想着说等肉上齐了拍一个片头封面，实在是上肉太慢了，不等了，我们先直接涮了吧啊。 M9 牛臀，谢谢啊。这是它的形状。饿了，开动。肉还算是嫩啊，看着很瘦，完了嫩度还可以。这是寿喜锅里煎出来的，比直接的那一锅煮出来会更香一些。这个牛舌也太薄了啊，薄的透光会跟纸一样了。看看这个薄切牛舌，太薄了，有点吃不出牛舌的感觉了。刺身拼盘，这是一个叫煎鱼，就是刨木鱼花那个煎鱼。三文鱼腩不在刺身拼盘里头，需要单独的再点一份，尝尝它这个刺身吧。这才叫刺身吗？
这前几天在那个海鲜自助吃的那什么玩意儿啊，这个是三文鱼啊，这纹理多漂亮。普通的三文鱼，这吃刺身还是得到专门的地方吃。前几天在那海鲜自助吃的那刺身，真的是简直像噩梦一样。我应该说一句，京南人给大家道歉了。这是叫煎鱼，外边感觉像是被炙烤过一样，可以看到这熟度是不一样的。第一次吃。有点像金枪鱼的感觉 ，M9 级别的和牛宝乐煎也挺漂亮的，肉嫩度可以，反正肉确实不错啊。一会儿跟那个低价位对比一下，这浓汤就是有一点稍微的不好，因为像开水开了煮出来之后，烫个6-7秒就搞定了，但是这个浓汤，它这说煮不是煮，说煎不是煎的，熟度有点不是特别好把握，但确实味儿会更浓一些，吃着香。炸物拼盘，看着很有食欲啊，那边老有水蒸气啊，咱换个角度，炸鱿鱼须都连在一起了。这个感觉有点炸的不够脆啊，里边还带着很多的这个水汽。虾排隐约的能够看到一些虾肉啊，虾味还行，外边炸的也是还挺酥脆，就是这个虾排它没配一个酱汁儿，烤生蚝配了个酱汁儿啊，虾排没配。里边这生蚝很多汁啊，它这炸物会配着一份蔬菜沙拉，荤素搭配，吃饭不累。M9 和牛前胸，和牛前胸 M9 级别，这个应该是吃了三种 M9 了啊，还差一个大米龙，吃的是感觉可以，但是到不了惊艳的程度啊。M9 和牛大米龙，这个看着是比较瘦的啊，大米龙好呀，大米龙看着最瘦，但是吃着最软。是软，是因为它涮的时间短，对不对？它因为它正常，它建议是3-5秒嘛。其实正常一片肉，它在锅里的肯定不会超过10秒钟。是人家应该是一片一片的涮，嗯。但是咱吃饭好像从来没有。就是其他几种肉，我感觉到不了2-3-9水平。这大米龙，我还觉得还能值2-3-9。他以前吃那个170多那个好像大米龙限量，他就拿大米龙去那个开锅。现在不用大米龙开锅了，他拿肥牛开的锅，肥牛最普通的了。刚才吃了好多 M9 的肉啊，这是第二档179的 M6-7的和牛牛鳞，一个是和牛腰肉心 M6 和牛腰肉心。我感觉这不是特别好吃啊，就这个腰肉心啊，就这腰肉心其实我吃有点像那个就最低档次的牛上毛，嗯，你觉得呢？有点像，像吧，它就肉又紧又干，没有什么脂肪。这还有零糖的加多宝，尝尝，非常还原啊，不告诉零糖你几乎尝不出差别。M6 牛鳞
感觉这也是没有什么特点啊。M 六级的肉感觉没有什么特别突出的亮点啊，然后是再尝尝这最低档的普通级别的肉，宝座尖。刚才正好还有一个就是 M 九的宝座尖，这两个都是宝座尖，一个 M 九级别的239价位，一个139价位，看看这两个能不能差出100块钱的水平啊。普通的宝座尖，肉比较瘦，吃的有点柴，也没有什么脂肪的香气啊。这是 M 九的宝利尖，这肉质确实怎么说呢，好了很多，嫩，吃着很嫩，但是我感觉无论如何也差不出100块钱吧。生蚝、扇贝各点了6个啊，然后咱赶快煮了吧。他家生蚝扇贝品质还是非常可以的啊，个头不小，而且都帮你清理干净了。水煮完之后，生蚝也没有缩水，里边的汁水还非常的充足，非常的肥美。喜欢吃生蚝扇贝的可以选择179价位尝一尝。刚才都一串串吃的，现在来个大口的。这 M 九的大米龙确实要更好一些啊，尝尝他家冰激凌怎么样啊？小西说不错，于是拿了很多。确实还可以啊，吃完了好多肉之后来俩冰激凌解解腻，非常不错啊。OK， 这吃完了，我们简单总结一下啊。239我个人感觉啊没必要，239的肉跟其他价位确实有一些提升，但是它提升的肯定不值它这个差价。然后179和139，如果您想吃点生蚝扇贝什么的，点个179，剩下139也就完全足够了。另一点就是说，他家这个寿喜烧自助区别于其他家寿喜烧店，就是有一个开锅的过程，一开始少量的，前半段时间吃的这个肉，这个质量会好一些，对，味道也好，口感也好。你别放太多水，用这个浓的，用这个浓的寿喜烧的汤去水煎这个肉，对，会确实是跟别的店有不一样的体验，这一点还是值得来的啊。然后你有什么补充吗？其实它里面的肉啊，说起来就是很接近，吃起来都很接近。唯一好，如果说吃出来好的肉啊，就是在吃完之后呢，就是煮，甭管它煮了多久，吃完之后它是很软很嫩，然后如果说质量差一点的肉，或者就是139价位的这个肉呢，它就是煮完之后发柴，然后瘦肉比较多。但是139价位里，我觉得比较好吃的就是肥牛，因为肥牛煮出来它也是煮不柴，稍微好一点。然后179价位里面那个生蚝和扇贝，我觉得它品质是不错的。这个生蚝扇贝啊，一盘子上来之后呢，一直到我们下锅，可能搁了有半小时的时间。它这个半小时它逐渐在解冻，但是它没出很多水，而且煮完之后，尤其是生蚝煮完之后啊，个头不小，挺大的，它也没怎么出水。你爱吃这个生蚝和扇贝，绝对值。但是有一点，他家必须得批评一下啊，就是说一开始我们是第一个来的，而且我们来的时候没人，就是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开始肉上的非常慢。那这种人多咱还可以理解，这个没有人的情况下上菜速度慢就必须得批评了啊。希望大家来的时候不会遇到这种情况吧。行，那就没什么了啊。那么好的，本期视频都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啊。希望我的视频希望我们的视频能够给您带来好胃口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